Hello， 大家好。如果你觉得口干、喉咙干燥、口渴、干咳、咳嗽，我们今天来做一个麦冬沙参玉竹汤。准备材料有红枣、枸杞、麦冬、百合、莲子、玉竹、沙参。将所有的材料清洗2遍，然后放入锅里。准备一个鸭壳，将鸭的皮去掉，肥油也去掉，再将鸭肉切成块。鸭肉比较寒，所以姜又放多一点。将切好的鸭肉放入锅里，将姜拍扁，或者切片也可以。拍好的姜放入锅里，倒入冷水，将所有的材料搅拌一下，这样令到肉不会颠锅。盖上盖子，可以开炉啊。水开后转小火煮2个小时，时间很快到啦。汤里面的油要去掉，这样的汤才更加的好喝。加上调味料盐、玉竹、沙参、麦冬，鸭汤做好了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给我一个点赞哦。如果有时间的话，给一个评论，再来按个订阅。清热清肺，化痰止咳。天冷的时候，这个汤要多喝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下一节我们再见。谢谢你的观看。